收看《台湾向前行》，台湾向前行，我是孟琪。选情现在是急速升温，每一次的危机都是考验参选人的处理能力。我们先来看到桃园的部分，最新的民调，林智坚是以44%胜过张善政的37%。好，看起来这个论文争议对林智坚没有太大的影响。好，不过这两天爆出的球场事件，包括球员受伤可能还需要动刀治疗的事情，确实又引发了检讨的声浪。国民党想要落井下石，结果张善政在po文的时候却大出手，现在反倒被网友取了一个绰号，说他从张善政变成是张善蹭，好蹭饭蹭声量的那个蹭。好，那另外来看到台北市的选情，当然是更加激烈了。好，陈时中昨天到内湖办见面会，高喊说前一棒哦，有人讲内湖交通没救了，那就换人坐坐看呐、啊，哇，狼这块买。好，柯文哲听到之后真的是气急败坏，他今天立刻的开炮回击说陈时中安内贡哦修给咯啊，根本就是在打高空，他从今天开始就要逼陈时中来讲政见。好，柯市长这样子的回应是不是更小灯修气，我们稍后一一来讨论。好，我们赶快先来介绍今天的来宾。首先第一位邀请到的是资深媒体人王瑞德。孟琪好，大家好。好，再来欢迎到的是民进党桃园新议员杨家良。大家好，大家好。好，左手边邀请到的是民进党基隆新议员童子伟。孟琪好，大家好。好，再来欢迎到的是国民党高雄新议员黄少廷。孟琪好，大家好。好，再来欢迎的是时事评论员杨宗理。孟琪好，大家好。好，我们一起先来看到的是在桃园的选战方面哦，民进党是派林智坚要来出战桃园市。好，不过来看到的是呢，最近选情的讨论似乎都是绕着这个论文门还有球场门来打转。当然哦，其实大家也都非常关心的就是这一位。好，这是富邦悍将的外野手林哲轩，23号的时候在新竹球场跟魏全龙比赛的时候，因为扑接，所以导致了这个左肩受伤。那医生的评估呢，很有可能必须要开刀治疗。好，那当然第一时间我们看到的是林智坚呢，他就说他一定会扛起责任。那他也马上呢打电话给这个富邦的领队林华伟来关心这个球员的伤势。那他也说呢，他接下来一定会来负担这个林哲轩的这个医疗费用。好，相关的事情我们等一下一一来讨论跟了解。先来看到的是今天疫情指挥中心最新的现场。大家午安，好，谢谢大家参加我们今天的记者会。那我们今天记者会还是由我们王指挥官来亲自主持。好，那出席的有我们社区防治组的庄祥组长，以及医疗应变组的罗金副组长，以及我。那首先呢，由我来跟大家报告一下。那我们在昨天，病例发生的一个确诊病例发生的一个情形。好，那我们昨天新确诊的病例有25521个人。好，那比起前一天是差不多，那但是比起上一周的话，那稍微还是低的，上一周的礼拜三还是稍微低了一点点。好，所以说整体目前还是呈一个缓慢下降的一个趋势。那境外移入的病例的部分有171位。好，那死亡的个案的部分有28个。好，那也是跟我们整体的大趋势一样，境外移入的病例还是蛮多的。那死亡的个案的病例数的话还是在持续的下降当中。今日公布的中重症个案数是154例，其中中症110，重症44例。死亡个案28例，这个是我们5月15号以来算是比较低的一次。那这个年龄是从90多岁到30多岁，30多岁这位本身是有癌症的病史，那在7月11号的时候筛检确诊 PCR 阳性，那之后就住在专责病房，住到7月17号，不过后18号之后转到这个一般的这个病房来进行这个癌症的相关的安宁照护。不过后续不幸因为这个癌症的一些并发的一些问题过世。那这个因为死亡诊断书两种疾病都有记载，我们就把它也是算入我们的这个染疫相关的一个死亡，是在7月24号的时候过世的。
那另外有三位儿童的重症都是密食吸的个案，其中第一位是1岁的男童，这位男童没有慢性病史，5月27号确诊过新冠，7月20号开始有发烧39度，伴随呕吐跟食欲下降，7月23号的时候到门诊就医，检查有结膜炎跟嘴唇充血的症状，因此疑似密食吸收住院。那在7月26号的时候，因为这个症状持续有呕吐跟肝指数持续升高的一些状况，所以转到加护病房里面来观察治疗，目前是还在加护病房当中治疗。那这一位是这个比较稍微严重的个案。那另外3岁的女童是没有慢性病史，5月23号有确诊新冠，7月19号开始有陆续的发烧，有高达到40度，伴随有腹痛、腹泻等症状，7月22号到急诊疑似密食吸住院。那这个经过药物的治疗之后，已经顺利的在今天7月27号的时候病况好转，已经出院了。那5岁的女童则是没有慢性病史，7月2号确诊过新冠，7月19号开始有发烧、鼻塞、流鼻水、颈部淋巴结肿这些症状。7月22号的时候，因为症状持续去就医，诊断是疑似密食吸住院。那在隔天7月23号，因为发烧持续，而且有全身的红疹、红眼、腹泻跟胸痛等等这些增加的症状而转院，转到医学中心。那目前是还在这个一般的病房当中住院治疗。好，今天我们全台湾新增的本土病例是25,500多例，那死亡个案是降到28例。好，疫情的讯息我们会持续的来追踪。另外继续来关心到现在的政坛焦点面临到现在国民党连日以来对于论文门还有球场门这样子双议题的检视，我们来听听林智坚今天最新的回应。出席桃园市商业会会员大会受到热烈欢迎，民进党桃园市长参选人林智坚持续跑基层，但却遭到国民党在地议员参选人踢馆。为什么你宁愿赶行程，也不要来，也不要去捍卫你论文的清白？我已经把这个相关资料还有证据都完成送到学伦会并且经过了法院的一个公证台大依照学伦要点，我们都非常尊重。学伦要点说他应该秘密举行，但是居然被选择性放话，这个部分其实是非常不适当的，也代表说目前程序上有严重的瑕疵。林智坚与委任律师分进合集为论文事件止血，蓝营狂打论文事件，但成效似乎有限。根据平面媒体最新网络民调，林智坚还是以44.38%的支持度横甩国民党张善政的37.27%与民众党赖香伶的6.37%。不过蓝营不罢休，再开记者会抨击新竹棒球场。林哲轩，他有可能本季报销。林智坚是前市长，你要怎么负责？未来医疗上如果有任何我可以来协助的部分，我们希望能够尽一份力哦。承诺会负担林哲轩的医疗费，林智坚积极善后，展现勇于负责态度。好，在桃园的选情，从我们过去大家在看说这个张善政好像整合到现在2个月都还没有完全整合起来，一直到最近确实大家把关注的焦点都放在了这个论文还有球场的争议上面。我先来请教一下瑞德哥，因为今天我们所看到的这一份来自林传媒的网络民调，好，这个时间点这个画红字我们特别注意，调查时间是7月19号到7月23号。好，那我们看到林智坚目前呢还是领先的态势，44.38%，好，小赢张善政大概7%，那民众党的赖香伶呢是6.37%，好，这个目前民调是垫底的状况。好，为什么刚才我特别讲这个时间点因为这个球场的事件大概就是从23号之后才开始爆发的，所以目前呢做这份民调大概就是看说，过去大家这个争执很久的这个论文事件，到底对林智坚的选情有没有伤到，有没有影响。所以瑞德哥，就这份民调看起来这个论文的这个伤害跟左右选情的影响力似乎是不大，只是说大家担心的是球场事件接下来会不会真的对选情造成一些不同的作用。对，没错。那么林智坚的论文事件因为各说各话，林智坚也出来开了几次记者会，然后律师团包括黄定宇律师也说明了很多。那么现在呢，就由中华大学跟台大呢他们那边去做审查，2个月后不管结果怎么样那么就会有一个结果出来嘛。
当时到时候再针对这个结果来进行这个等于说各自表述啊。那么但是说坦白的，论文事件确实对林智坚的这个整体的选情啊、选战的影响确实没有那么大啊、因为呢，在这个整体的这个桃园市长的选举的部分呢，显然桃园市民比较在意的哈、不是这个论文的这个东西啊。但是刚刚那个林传媒的那个网络民调跟一般的网络民调是不一样的。台湾有一些媒体啊，网络包括实体媒体或者是网络媒体，很喜欢做网络民调哦。网络民调没有意义的原因是为什么呢？有些网络民调呢，不相信各位可以看发有的这个那个网络媒体啊，一天做好几个网络民调，然后呢，任何人在台湾的世界各地呢都可以点进去，而且你可以反复重复点，然后讲很坦白的，你只要发动几个人这么一直点点点点点点了半天，那个民调没有任何意义嘛。对，结果就不一样。而且你要能够。网络要做民调，林传媒做的这个网络民调是比较慎重的哦。我们有几个媒体呢，它比较慎重的一个选择啊。比如说，如果林智坚的部分呢，那么你应该锁定在以桃园为主啊、地区地域以桃园为主，要以台湾人为主嘛。你问我，我的人在台北，你问少廷兄人在高雄，你问我们的感觉没有意义嘛，对不对？因为他是要选桃园市，所以呢，这个就是网络民调呢，那么你应该以桃园为主啊，桃园人的感受是怎么样，这个民调才有意义哦。那么除此之外呢，还有就是你必须要限制，比如说一个 IP 只能点选一次哦 ，IP 就是我们上网每个人只能点一次啊，你不能够重复机器人似的这样一直点，那样的灌水民调也没有任何意义。现在很多网络民调之所以不能相信的原因，就在我说的这两点上面啊。那么确实论文们影响有限。啊，为什么？因为只是国民党一直打穷追猛打这样子而已嘛。那么有一些你可以看得出来嘛。那嘉良议员，我相信最清楚的嘛。有些国民党在桃园要选这个议员的人，赶快就追着林智坚嘛。有新闻在这里呀、曝光度，再加上他可以这样一直追着林智坚了以后呢，增加仇恨值，也就是反过来激发蓝营投票给他，他才有当选的机会嘛。那你也表示他比张善政在某种程度新闻曝光度比较强嘛。但是我要提醒。那么在新竹市立棒球场事件要非常小心因应哦，为什么？这是棒球是台湾的国球啊。那在这个职棒的部分呢，又是我们台湾很多的球迷他在乎的地方啊。所以这个我个人是这样认为啦，在还没有验收前，本来就不应该举办比赛哦。那要么你就得有人去提啊，跟有些地方啊试营运试卖的什么东西啊，那好也可以。可是问题是你必须要使这个球员是完全球场是100%安全，球员的安全绝对不能打折。那林哲轩这样扑救，有人说当然有一些这个年纪比较大的哦，退休的一些教授啦，他有他自己的看法，我尊重哦。但问题是，那你要知道，你要看职棒，知道职棒林哲轩扑救，请问他扑救多少次了？他哪一次受伤成这个变成这个样，那么严重成这个样子嘛？那如果以前都没有，而现在这么严重啊，那我们就必须要考虑看看这个球场是不是有问题。对，那我特别去问了、为什么会有草皮下面有那个碎石子，对不对啊？草皮下不应该有碎石子，但是中间碎石子应该在比较下面，中间还有一层，还有一层，这是在建筑的结构嘛？那显然你的球场的这个结构呢，是有瑕疵的，我们必须这样讲。你或许不是故意的，但你有瑕疵，有一些缺点啊，干什么呢？那必须去这个做完美的这个等于说解决了。现在职棒他们决定这个蔡其昌会长他们决定八月全取消嘛，一个多月的时间，让包括新竹市政府去督促清楚就对了。现在代理市长要负起全责啊，我觉得最应该要负责的人是现在的代理市长。为什么呢？因为在一个多月以前，一两个月以前呐、事实上呢。这个为了盯这个球场哦，各党各派的这个所谓的议员也好，还有包括这个等于说立法委员也好，都去看过了，还有专业的相关的这个都指出一大堆的缺点。当时是你新竹市政府说都会改进，你知道吗？现在没有嘛，现在出了一些问题，而且还受伤了嘛。那我觉得林智坚市长啊，他在处理这件事情的时候，可能表达不够完美就对了。为什么？你应该表达的不是这个所谓的医药费，你应该说是在人道啊，在道义上面啊，这样就没有问题了。在道义，他想表达的应该是道义上的责任啊，为什么？而不是所谓的医药费，因为我们现在都全民健保嘛，你事实上各部分负担有限嘛。那我相信那个包括球团在内也不在乎那一点钱呐、那这件事情你，我觉得球迷最注意要最在意的是你的心态跟你的反应。那除此之外呢，
那么我觉得这个张善政先生常常讲说，哦，我没有打他论文哦，哦，怎样怎样，你在讲这句话的时候，你就是在打他论文，不是吗？那现在没想到一个旅长事件不干没修刷，反而火烧到这个张善政自己。我相信，我比较相信认为说，应该不是张善政去写这个旅长，因为他们应该显然去 Google， 然后看到旅长，那就把他旅长给贴上去，我就这个样子嘛。旅长是在讽刺林哲轩，你怎么会连这个都不知道呢？你连最起码都不知道，表示你不了解这个职棒嘛。像我儿子是那个中信兄弟，以前叫兄弟象队的嘛，所以我跟着他看职棒，对不对？我还拿到那个棒球，还带他去看这个那个球场里面看赛嘛。所以你不了解职棒，没有接触，那你当然就会犯下这样的错误嘛。那所以才会被你看，马上被这网络的年轻人跟这些球迷骂得一塌糊涂嘛。你这样是对他二次伤害吗？那我也要提醒哦，事实上，那么我们台湾职棒是台湾最重视的这个，等于说这个运动项目啊。然后除此之外呢，那么球场大家需要好球场，你看大巨蛋，大巨蛋台北大巨蛋是为了职棒才去盖的呢，盖的现在不三不四，为什么？连职棒既然都不能办法在那边打多少场，你知道吗？那你盖这个大巨蛋干什么呢？大巨蛋目的是为了打职棒，让下雨天的时候职棒可以继续进行，跟日本一样嘛。我去看过札幌的巨蛋，去看过东京的巨蛋嘛。然后呢，你现在大巨蛋搞成这个样子，哎，各位旁边坐了一个桃园市议员呐、啊，请问你有没有看？我记得如果好像是每个礼拜五还是礼拜几啊？不是下午开始打吗？有没有人哦去看球赛？三个小时的这个棒球赛过程当中，有一个半小时看不到球，桃园市球场就发生这个事情嘛？我请问你嘛，为什么发？那时候我们干嘛就不，我们干嘛就不可思议耶？你们在下面叫做塞旧力了，塞旧力的，你逃了多少被扭酸旋，把你的视线，包括我们开车都会被刺眼到看不见，对不对？那你球，我球迷去看球，结果呢，刚好在日落的时候，太阳照着你这个球迷，我看不见。那我请问你，为什么是这个方位嘛？这个当时有直接去有这个等于说去了解去追打过这个问题嘛？然后当然了，最近有个国民党的政治人物是出来提油救火，说当时是为了怕球打出去马路。那你的界外球不会打到马路去吗？你这是什么理由啊？不是这个理由嘛？所以表示在球场的在新建球场的过程当中，你要加入球员。我觉得有个专家啊投书讲得非常好。第一个，你要球员的意见。他的意见是最专业的，你知道吗？包括都有人批评说，你这个草皮啊，它的柔软度啊，柔软度不对的，你知道吗？他的这个建议是最重要的。那另外就是，那么球迷坐在那边，我也听到这个新竹这个棒球场里面的工作人员坐了好几十年了，他说嘛，以前坐在水泥地，现在有位置坐，对不对？这是他的好处。但过去，包括斗六棒球场，我去查的资料，在2005年的时候，当时也有反映啊，沙土太硬，还有包括那么座位旁边有危险干什么？当时也是闲得一塌糊涂吧。所以每个地方在这一次的新竹市立棒球场，本来是件好事，新的棒球场来了，然后呢有规模好一点的、大一点的啊，再加上魏全龙又回归，本来是一件好事。但就因为急着让这个球场呢可以启用，让大家有个更好的环境，结果你没有做好，没有做好。那么现在，我希望在未来一个多月里面，包括新建的单位，包括负责监督的新竹市政府，一定要把它每个地方弄得完美。不是像你新竹市政府跟这些来访的民意代表团说啊，我们一定把它弄好，一定把它弄好。你没有把它弄好，现在出事情了，就必须去解决，就必须去负责。这才是负责任的态度，这不管你是哪一党执政都一样。好，这个球场出问题有缺失哦，林智坚说他要一肩扛，那国民党现在就逮到机会啦，见猎欣喜，想要这样子落井下石，结果最后是怎么样呢？张善政居然大出糗。来，我们稍微休息一下哦，等一下请嘉良议员带我们来了解。